朋友们，大家知不知道这样一个说法呀？空调26度是最节能、最省电的。但当我今天去换了一个新空调之后，我才知道这个说法完全是错误的。空调师傅告诉我，这个说法都是骗人的。其实空调这样开是最好的，尤其是现在夏天炎热了，我劝诫那些朋友们一定要把空调给换一下。现在的空调一节能真的是十分的一个省电啊！你可以看，现在屋檐下还有很多家庭还用的是老式空调，但是我告诉大家，换一个空调完全是不花多少钱，而且的话是十分的一个省电。尤其是我们现在待在家中的时间是越来越长了，所以说呀，我觉得换个空调是很有必要的。空调师傅告诉我说，空调每天开26度其实是不正确的。当我们进入房间的时候，空调可以最低的达到个16摄氏度，16摄氏度打完之后，然后把空调升到28摄氏度。然后一个小细节，空调的风口千万不要向下去吹，向下去吹你会感到很寒冷，你每次还是盖着被子去睡觉。但其实你正常开个28度，把空调的风口向上吹会更好。为什么会有这样一个说法呢？因为的话，空调它温度是从上往下落的，然后导致整个空调会越来越凉快。所以说呀，空调你千万不要一直开26度，因为开26度和开28度区别还是很大的。开26度的话，它空调的话，它会平均比开28度你一天的话要多花2到3块钱。所以说呀，你每天节约2到3块钱，你一个月节约下来的话，是不是就不止那个费用了呢？还有一个情况就是，现在一个空调的话老了，你真的要去换新的，要相信最新的一个技术呀。尤其是空调，你把空调一换，那个风力越大，你也不会感觉到那么热了，因为它空调的风口啊什么都老化了，该换还是要换。然后再者是我们睡觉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把我们这个风口的话可以调个睡眠模式啊，或调个定时，这样会更加的一个节约省电。最后的话，空调这个风机是要定时去清洗的。空调师傅告诉我，像这样挂在外面的风机的话，2到3年必须要清洗一次。空调内机的话也是要定时间去清理。一个空调最大的寿命的话也就是7到8年，时间长了就建议大家换了，因为里面的有一个东西叫氟不够了，所以说导致不凉快。原来这么多年的空调小知识真的是欺骗我了。朋友们，你们现在决定是买个新空调用还继续用老空调？我觉得只要是3年以内的可以不换，3年以外的我真建议大家换一个新的空调会更好。